首先，让我们来看一下今日发生的热门事件。加拿大气象局发出超过40个天气警报，加拿大邮政局员工盗窃物品被捕，数千封信件寄往温哥华教堂，多伦多高架桥下爆炸起火，保守党党魁伯利治批评特鲁多政府，BC 省雾霾质量超标。欢迎来到 SG 新闻空间站，今天是11月27号星期日，我是 Kayla。热点资讯一站锁定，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关注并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我们的精彩节目。首先为您播报头条新闻：加拿大气象局发出超过40个天气警报。根据加拿大气象局网站显示 ，BC 省因为遭到了极强太平洋冷锋袭击，所以气象局昨日对 BC 省发出了40个天气警报。加拿大气象局警告居民，一股极强的西南风将会到达 BC 省。受影响的地区包括温哥华、本拿比、新西敏、西温、北温、高桂林、枫树岭、素里、兰里、列治文和三角洲。据悉，风速最高高达每小时70到80公里，这个风速相当于9级烈风，足以破坏树枝，甚至小损房屋。气象局补充，随着这个冷锋系统的离开，风速就会减弱，但预计下周温哥华将会有5到11厘米的降雪，温度更是降到零下10摄氏度。另外 ，BC 省温哥华岛发生了一场4.8级的地震，地震是发生在温哥华岛著名的旅游胜地 Tofino 周边地区。根据加拿大地震局统计，有超过250人当晚向他们报告了这一次的地震。接下来为您播报加国新闻：加拿大邮政局员工盗窃物品被捕。加拿大邮件丢失的事情频频发生，令人深恶痛绝。近日，温赖特警局表示，警方通过搜捕令，在一名位于阿尔塔州温赖特的加拿大邮政员家中和车内搜出5000多件邮政物品后，将该名邮政员逮捕。11月23号，温赖特皇家骑警阿尔伯塔省东部地区减少犯罪小组和加拿大邮政检查员扣押了这些原本应由该员工运送的物品。然而，目前还没有对该名邮递员提出任何指控。这些机构正在为5000美元以下的邮件盗窃罪和5000美元以下犯罪所得财产的占有罪搜集证据。此次搜索找到的被扣押和盗窃的包裹已经全部退回加拿大邮政，以便妥善送达。数千封信件寄往温哥华教堂。一个在 BC 省生活了5年的家庭面临被驱逐回墨西哥的风险，但他们得到了留在该省的支持。数千张为支持巴赞一家而写的圣诞贺卡已抵达温哥华市中心的圣詹姆斯圣公会教堂。周六，教会举行了一场活动，他们向加拿大移民、难民和公民事务部长弗雷泽发送了所有的支持信。扎莫拉诺说：“我们是作为难民来的。现在我们正在举办这场活动，试图引起部长们的注意。如果可能的话，试图阻止我们被驱逐出境，直到我们永久居民申请得到答复。”该家人表示，尽管 BC 省卫生部长、医院员工工会和1600多人发出了支持信息，但加拿大边境服务局仍然拒绝推迟他们的遣返，直到申请得到处理为止。多伦多高架桥下爆炸起火。周六晚上，在多伦多 Fort York 的 Bastrop Street 桥下突然爆炸起火，所幸无人受伤。急救人员在晚上11点左右接到报案称 ，Bastrop Street 和 Fort York Boulevard 附近发生爆炸。一段流传在社交媒体上的视频显示，桥面下方发生爆炸，起火燃烧，浓烟从此处附近冒出。多伦多消防局表示，他们扑灭了火势，但没有透露是何种物质起火，或它是如何被点燃的。他们还表示，目前没有确切的证据显示此次爆炸事件涉及汽油或煤气罐。消防局将负责调查这次事故。这座繁忙的高架桥位于 Fort York Library 图书馆附近，周边有许多公寓大楼。Bastrop Street 在当晚被关闭，直到第二天早上6点半左右才恢复。保守党党魁伯利治批评特鲁多政府。联邦保守党领袖伯利治昨日召开记者会，探讨加拿大通胀及犯罪率上升的问题，并宣称感觉现在这个国家的一切都已经崩坏。伯利治在会上批评特鲁多政府无法解决现实状况。
他表示，现时加拿大人为了面对通胀问题，只能以节食、住地下室以节省开支。伯利治也指向毒瘾犯罪和无家可归比率作为自由党政府无能的例证。保守党要求政府停止提升薪俸税及削减联邦碳税。为解决房屋、医疗等行业劳动力短缺问题，伯利治表示制定与各省合作计划，以简化对认证外国专业人士的资格，以便新抵加的专业人士尽快就职。伯利治说道：“我们必须让国家回到正轨。我的计划是限制政府开支，并停止通胀性的赤字，这样才能使通胀下降。现在是我们重新掌握我们的生活、修补破损的时候。”这就是伯利治政府将做之事。BC 省雾霾质量超标。根据一份全省污染物年度报告指出 ，BC 省至少有16个城市在2021年超过了省或联邦的空气质量准则。最新的空气状况研究结果是基于多个空气质量网络和专家会议所决定的。负责编制该报告的 BC 省废脏基金会总裁兼首席执行官克里斯托弗林表示，空气质量正受到高温、车辆和工业排放以及日益频繁的野火的综合影响。他称，当木柴燃烧时，很容易追踪到烟雾和火星在空中盘旋，但人也无法察觉是细小的颗粒物质。这些微小的颗粒就会飘到空中形成雾霾，并在广大地区散播开来。他补充说，2021年 BC 省的内陆和北部地区的几个社区超过了该省的空气质量目标。在卡斯蒂利亚 ，PM2.5 的平均浓度是省标准的2倍多，因此成为全省最差的地区。以上就是本次新闻的全部内容，感谢您的观看，这里是 SG 新闻空间站，我们明天见。